有人买了小包袱，打开里面有一只。欢迎来到 Funny Derek， 嗨，我是 Derek。今天呢要做的是台湾跟韩国的零食大比拼。当然，就如这边大家所看到的，我今天准备了韩国这两个跟台湾这两个的零食。那他们的条件是一样的，他们是差不多的产品。好，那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先从这个开始好了，这个是应该是大家常见的，就是像是大家都会说像益美泡芙的一个零食这样，所以我今天也准备了台湾派出的代表，也是益美泡芙，韩国代表，台湾代表，到底哪一个比较好吃呢？好，再来，这个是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像是薯条的饼干，那它是番茄口味的，对，然后这个是韩国的。也是一样吧，差不多吧，看起来应该是一样的，所以我才拿来比拼。那这个为什么这边会有一个这个呢？就是我当初没有想到要拍影片，于是我就把它打开了，可是发现好像可以拍影片，所以我还没有吃它，我只把它打开，我就把它封起来了。可是这样子封起来，我不知道它里面有没有坏掉，因为其实我把它打开的时候是3个月前。我买他们的时候是跨年的时候，大概4个月前。应该说这一个还有点膨胀，看得出来吗？它有点膨胀，所以我其实不知道它会不会坏掉。所以其实吃起来会不会有健康上的疑虑，我真是不知道。啊，不过它是还没有过期啦。这个的话，我刚刚有看瞄了一眼，它的过期日是这样。但其实，在我要拍影片之前，我就是大概看了一下这一个地方，看得到吗？它已经发霉了。所以这一包我还在想，我到底要不要真的吃它？也许我可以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内容物跟我们台湾的这个有什么差别。OK， 那就开始吧。首先，我们先来看韩国代表，然后后面好像是有写一点，就是说它好像有，这个好像是可以蘸酱的。那当时我在把它打开的时候，是有看到一些内容物，可是现在已经有点久，我要解除封印哦。我们就直接先来一探究竟，它里面是不是已经坏掉了？看得到吧？它这边都发霉了。等一下，我拿剪刀把这边剪掉了，不然我等一下应该也不敢吃。A few moments later， 看里面长这样，感觉很好吃耶。那现在开台湾的，可是我等一下开完是要全部吃掉。台湾的，也许外国的朋友想要看，明明频道没有什么人订阅，然后还要看，还说外国朋友。台湾就是长这样，但他们的落差有一点大。它里面呢有一个酱料包，那现在要来看，我真的不知道它是不是坏掉了。闻起来好像坏掉了。现在它好像还是硬硬的，应该不是坏掉吧？那因为我没有吃过，这我不知道吃了几百包，我还没吃过这个，所以就现在试看。开封3个月，然后带口发霉，但我还是要吃。跟这蛮
蛮像的。但吃这个好像没有味道，虽然它上面好像有一些粉。这样讲。这样子蛮辣的，可是是好吃的。可是我在想，我要不要继续吃？因为感觉已经坏掉了。我吃一下台湾的，其实吃起来真的很像，真的很像。而且我只知道，我真的不知道韩国有这种零食我是真的只是看到想要买，然后就是这样，然后他们的大小差别，韩国的、台湾的。虽然它好像坏掉了，但还是算好吃。A few moments later， 这个项目呢，我觉得台湾的比较好吃，因为它比较脆。那韩国的这个是比较大，那它也很脆，大家应该都听得到那个声音。不过它上面的但本身味道没什么味道，它是透过这个蘸酱。我个人选这一个，但是其实这个也很好吃。那大家如果有去韩国的话，可以去买来吃吃看。好，进行下一个项目。下一个项目是泡芙对上泡芙 PK。先来看一下它的卖相，这是韩国的，我觉得卖相很 OK， 完全的很完整，就是不会有这种感觉。好，现在就开始喽，我就先吃大家都吃过的义美小泡芙，巧克力口味。好吃。每次吃义美小泡芙，就让我想到很久以前有一个新闻，是有人买了义美小泡芙，打开里面有一只死老鼠，还有押韵呢。对不起，那我现在来吃看韩国的，我现在吃。好像大家吃这个都有一样的感想，但其实长得蛮像泡芙的啊，这也是。它很软，它不像台湾的义美的是脆的。因为不是脆，但也不是，就算软了，如果跟这比算软。都很好吃。那今天的台韩零食大比拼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喽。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记得订阅，开启铃铛。那其实都很好吃，我觉得大家都可以试试看不一样的零食。好，以上是 Find Derek， 我是 Derek， 我们下次见，安녕。